今天加权指数再创历史新高，但是如我所说的一样，个股表现。那在这个涨跌互现之下呢，什么样的类股才有机会？另外，在这里我认为有一些类股其实是有大机会的。那究竟是什么样的类股值得大家关注？今天节目就来告诉你。大家好，欢迎收看点石成金，我是韵达投顾陈时辉。今天12月26号星期五，在这里先预祝大家假期愉快。好，那今天整个大盘过高了，过这个高点过高了。那当然没有过很多包括这个高点都没有过很多。好，但是在过高的同时那就像我最近常常讲的，跌的加速还是蛮多的跌的加速还是蛮多，基本上是跌的加速比涨的加速多。也就是我之前一直提醒各位的大盘过高，你没有选对股票，那基本上对你来讲没有意义，因为有很多股票还是不会过高的。好，那在这里整个也接近年底了，那大家会想，那明年开始什么样的族群、什么样的类股，我们要做什么样的布局，那最有希望。那当然，整个回顾今年大家都是由 AI 主导的那接下来明年我认为明年还是展望很好毕竟从整个市场的展望度还是很好。为什么？因为 AI 超级循环还是主导，还是在那整个经济动能，那从中研院或是台中院来讲都认为我们明年成长还是很好那当然，因为今年基期垫高了但是基本上还是很好。那整个还是靠什么？靠 AI， 还有那当然 AI 就带动半导体需求那整个资金环境也不错。为什么？因为应该美国联准会还是会维持宽松的政策那当然这些都有利股市的发展。另外，整个企业的获利开始反而会明显那从法人整个评估起来的话，大体上都不脱离大家都认为年增率可以达到20%左右在这个左右附近那所以整个电子股还是成长的主轴。但是呢，重点来了获利的结构会进一步扩散到次族群也就是说，之前可能大家比较关注的是整个 AI 的主族群AI 伺服器啦这些主族群，但是接下来因为它要落地运用，从基础建设，从 AI 基础建设慢慢的延伸到落地应用，所以这个时候整个业绩面就会扩散到次族群。那所以我们展望明年的话整个我认为这些产业大家都还是关注的重点那第一个就还是半导体嘛，那半导体就牵扯到先进封装嘛就是以台积电为主轴那所以整个明年大盘我还是很看好的基本上我认为大盘还是可以往上攻的那整个台积电还是台股的多头总司令，那当然它就伴随着先进封装。那另外还有一个重点就是 ASIC 那 ASIC 跟 IP 的授权这个都是明年有机会的那当然我先讲这些产业那待会我们再来讲务实的操作怎么样去看待那第二个就是 AI 基础建设，它会外溢什么叫外溢？它不是比如说不是伺服器的一个主轴，但是呢它是一个次族群，就是这些伺服器还是需要它因为什么？因为整个伺服器积极建设的时候，它就会有外溢效应那第一个就记忆体那当然记忆体直接相关的是 HBM 高频宽记忆体，虽然跟我们台湾关系不大，但是因为它会有排挤作用，所以整个它都会带动所谓的涨价效应。那所以只要是记忆体相关的设备还有材料，都会进入爆发期，获利的爆发期。那当然整个这个虽然是爆发期但是务实操作怎么样看待？待会我们再来讲那包括矽光子 CPU， 为什么？高速传输嘛而且呢明年会呈现爆发性成长为什么？因为明年开始包括 GB300 包括 Rubin 都会需要 CPU 的那当然接下来就散热散热最大意义是它变成什么？变成标准的规格不只是配备变成规格这个就是一个需求的重点。好，第三个就是什么？政策带动。那当然，每一个国家它都会因为 AI 的关系，它会有一些相关性的政策。那我们台湾基本上
最近政策带动最重要的，那当然就是军工无人机哈。那包括国防预算持续攀升，而且呢，接下来我们2026年开始，国防部有订单了嘛，对不对？另外，欧美市场也开始去红色供应链了嘛。好像美国最近就开始公布，基本上就确实公布一个规定了嘛。当然就有利台厂拓展商机。那第二个就电力，因为 AI 中心是吃电怪兽哈，所以电力确实哈，那电力相关的当然大家都可以持续的关注。第三个就机器人，机器人是因为包括其实我们台湾也是有政策支持为什么？因为机器人是 AI 落地运用一个很重要的项目那所以美国将机器人产业提高到国家战略的等级。那接下来呢，我认为就会陆续推出有利的政策。那美国最近本来就有一个去红色供应链的氛围所以当然我们台厂就得利。那最重要的是，台厂这些机器人股其实都在底部所以它是有机会谷底翻身的所以机器人股大家还是要注意为什么？大家有没有发觉最近有很多个股，包括你看嘛，整个记忆体族群带动起来的很多个股，是不是谷底翻身？一翻身一涨，是不是整个幅度就相当的惊人？这个就是我们在2026年大家可以多注意的，可能就是让你发大财的机会那毕竟再过3个交易日就是2026年了所以机器人，但目前在谷底目前整个还在底部大家就要密切注意确实它是有这个机会点的。我今天最重要的就是来跟大家复习，我们接下来明年要怎么样看待这个个股。好，那看待之后就是务实操作。那当然最近整个机器人还不是很夯嘛但是你要密切注意确实它有机会谷底翻身，一翻身可能都是倍数的那电力的话，当然电力相关，我认为电力不一定有爆发性的它不会有爆发性，但是确实它是一个陆续成长的状态那所以那些重电的设备等等都有机会只不过它的爆发性可能没有那么强那军工也是一个重点为什么因为这两个为什么我打勾起来？因为这两个族群是目前在里面很难得，这两个族群是在底部的，也就是说已经回档整理很久，然后呢 都没去耶。现在大盘创新高了，对不对？他们没有，他们离高点都还很远，还非常非常远。这个就跟当初当初的 CPO 一样。我随便讲一档好了。华新科在这里的时候，我不是一直讲吗？该来创新高了吧？后来这个涨幅也有5成吧？理解意思吧？这个就是在底部的好处嘛，因为我那时候我也讲在底部嘛，对不对？没错吧？你在这里其实你是可以开始去琢磨这些，让你赚大钱、发大财。大家都想要新年发大财嘛，对不对？好，那回过头来再看那刚刚我们也讲过，当然记忆体会进入一个获利爆发期但是可惜的是，记忆体族群都涨很多了，所以大家会发觉，最近我一直提醒大家，记忆体你不一定要过度的去追那也没错嘛，没什么涨嘛，几乎没涨嘛，涨不动嘛，对不对？包括力积电都一样那为什么？因为他们涨高了嘛，涨高了它就不好涨了，理解意思吧？那比如说像南亚科，它是负的那负的为什么股价能涨？因为明年它是获利爆发期明年确实会赚很多，可是呢，它可能已经提前反应了，理解意思吧？这个是我在这里新年的话，当然大家就要留意为什么它涨这一段这么大段，甚至后来又涨这一段？为什么？因为它明年确实获利会爆发，但是呢，它股价反应了，接下来所以就要看了。那我目前的操作原则就是，它回档，我就会来琢磨。但是它如果一直在高档，那基本上我就放弃。为什么？因为还有一些低档的好选择嘛，理解意思吧？你也不是中央银行，你总要做选择嘛。我在这里从来不会把我的会员当中央银行无限制的买，
所以我还是要挑我认为最妥当、那机会最大的类股或个股。好，那所以基本上哈，包括矽光子最近也涨在高点了嘛，对不对？那也基本上也有一点点涨不动了嘛。好，那我也讲过嘛，在高点我就不琢磨了嘛。哦，包括散热都一样。但是呢，这些其实它如果回档的话，我都还会积极琢磨，因为明年确实都还是有机会在。那所以目前当然回过头来看，那目前就是什么？就是军工跟机器人嘛，对不对？好，那当然首先哈，大家对大盘还是要有一个理解哈。那大盘最近我一直讲哈。最近确实都有量价背离的现象哦，所以即使拉高了，大家也要留意哈。我一直这样讲哦，哦，今天还是这样哦，今天还是量价背离哦，好，所以基本上在这里你不要太盲目的乐观哦，但是确实有很多个股是有机会的，所以就是以个股表现为主哦，你不要因为大盘要创高，所以呢就胡乱的买一通，积极的买一通，在这里还是要稍微的停看听一下，哦，有一些个股你就不要过度的去追，哦，毕竟在这里量价背离是很容易卡没跌它就拉回了，理解意思吧？上一波拉回就是量价背离嘛，我之前就讲得很明白了嘛，对不对？当然要先提醒你啊。还没跌嘛，还没跌提醒你才有意义嘛，对不对？拔了才事后看图说故事，那对你来讲没有太大意义嘛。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讲军工无人机哈。我刚刚讲过嘛，因为目前机械人跟军工无人机，为什么我看好？是因为他们在明年就是一样是一个亮点的产业，但是大概所有亮点产业股价都在高点，只有这两个族群在低点，理解意思吧？当然，大家不要等到它在高点的又涨上来，在高点的时候才要追哈。那这些预算，这个我讲过很多次了哈。这个国防很重要哈，这些都会执行的哈。包括赖总统特别预算，我认为都是时间点的问题而已啦。哦，那整个政策面其实就是很明确的哈，包括我们这个整个国防预算的长期预注，对我们国内的这些产业就会有很大的帮助啊，尤其是这一次很明确的就是讲国防自主嘛，所以我认为我们国内的这些不对称战力里面的国防自主，这些无人机、无人艇确实有很大的潜力。然后这个是国内的政策嘛，那我之前也讲过，为什么我特别看好无人机？还有一个国外去红色供应链的商机嘛。那美国之前一直没有动作，现在开始有动作了。哦，美国接下来就是它就是这些大陆制的这些无人机，还有外国制的啊，其实最重要就是针对这两个啦，就是针对大陆。为什么他们的占有率大概70%甚至70%以上？好，那接下来新的它就会管制了哦。好，那这个对台厂为什么有利？因为我们台湾像雷虎，它已经在美国设厂了嘛。那汉翔也在美国设厂了嘛。汉翔带着我们无人机国家队，也准备要去申请美国的绿色标签嘛，就是商用无人机的认证嘛。那雷虎更厉害，雷虎已经拿到美国国防部认证的Blue UAS。那当然，他拿到这个认证，基本上这个禁令就对他没有完全，不但对他没有影响，其实对他有加分，理解意思吧？为什么？因为排挤掉别人了嘛。好，那所以当然，我之前为什么无人机最看好雷虎，当然是有道理的啊。那所以呢，他在低档的时候，我当然就带会员进去布局卡位115嘛。你现在回过头来看是不是很低？但是呢，我卡位完之后，其实是我是都有公开的哈，在LINE上面也好，或是在节目上也好，我都是公开的。113有没有？所以我115基本上这个价格是很好买到的。重点是你敢不敢买而已。哦，你现在回头过来看，很漂亮哦。等到它涨上去之后，你115就买不到了嘛，对不对？但是你当初重点在于你敢不敢买嘛。你没有跟着我的话，你就不敢买嘛。那后来就先涨一波了嘛。那我也讲过嘛，先涨一波我会调节，但是我大体上基本上我都会持有，因为我认为它有机会来挑战高点嘛。
那甚至我新的会员还进场再来买嘛，然后他就在这里整理嘛，135买得到买不到？当然买得到啊，当然买得到啊，然后后来就慢慢上去了，对不对？你看到这里哦，都还有135的机会哦。你看我这些价格，基本上都是你真正可以买到的哦，而且我不是事后才拿着图，然后给你看图说故事，我是基本上我是讲的时候，你都是买得到的。问题是你敢不敢买的问题而已啊，有没有？好，那今天大家有没有发觉，它这个拉上去整理了2天，它这个下影线跌不下去了，它接下来下个礼拜啊，因为它今天量缩，再出量就攻上去了。为什么？就像我刚刚讲的嘛，这个禁令对雷虎有帮助嘛，雷虎都拿到 Blue UAS 的。雷虎都拿到 Blue UAS 的认证了，这个 Blue UAS 清单是直接通往美国国防部还有北约盟国供应链的。当然啊，他那个禁令对他来讲，其实我认为是有很大的加分作用啊，因为要去红色供应链嘛，你去红色供应链，我们台厂才是一个大机会嘛。好，这个是无人机。那在舰艇方面，在无人艇方面，当然我最看的是龙德造船，然后我也公开讲嘛，所以呢，我也在12月3号的时候，在120的时候有叫会员进场嘛，那因为龙德造船稍微量比较少，所以我叫他们在附近慢慢买进嘛，然后呢，我随后就公开了，其实也都没有差很多哈，也都没有差很多，然后后来就拉了，你看我进场之后后来就拉了，然后后来拉这个价格你就即使它回档，你都回不来了。好，那整个我也公开讲，我都是续报啊。我不会随便出的啊，因为我认为它接下来还会有高点，后来又上去了，对不对？那你看上去了，你懂得跟着我在底下做布局有没有？不是就2成以上了？那你叫它回呢，它也回不来啊。你看又拉下影线，10日线还在这里，这个就是摆明了就是一个多头走势嘛。为什么？龙德造船本来就跟军方合作很久了嘛，沱江舰嘛，那海巡署的巡防舰也是他做的嘛。那接下来呢，国防部的无人艇，他又跟中科院有合作黑潮无人艇，这个在业内是风评很好的，所以当然少不了它嘛。再加上它的产能明年初开始放量期，所以这些理由加起来不涨也难嘛。再加上它的表现本来就很好啦，前3季就快4块钱啊，今年应该有5块钱甚至5块以上的实力啊，理解意思吧？这些都是大机会啊！我在这里都是告诉大家的大机会，而且呢，我告诉你，基本上都是做得到的。我不会事后涨了之后涨了一大段了，然后才拿出来说，我当初我是天天跟你讲，为什么？因为我们做股票就这样嘛，你天天要面对它的涨跌嘛，理解意思吧？亚航都一样哦。那我也一直讲过，像你看，我为什么能避掉这一大段的修正？因为我一直讲嘛，我都公开讲，高档我就不追了嘛，它再涨我就认了嘛，对不对？然后呢，低档有什么好不敢买的？理解意思吧？高档你不要追，低档你有什么？你害怕什么？这个就是我操作的原则啊。然后一拉上去，是不是大局就底定了啊？虽然最近整个小回，我认为下周出量在攻啊，你看量缩嘛，量缩也跌不下来啊。为什么？亚航这一个已经决定了嘛，这是个中型的无人机，因为海军刚好很适用嘛，我们台湾沿海对不对？海岛嘛，所以呢，特别预算里面也都已经确定了嘛，36架120几亿嘛。那当然它是跟碳基合作的啊。那其实组装就是亚航组装的嘛。还有一个重点，无人机很夯，对不对？那每个无人机都要光纤陀螺仪啊 ，FOG 啊。那亚航是唯一具备 FOG 量产能力的民间厂商啊。接下来无人机、卫星、飞机、飞弹、火箭、舰艇都要啦。它是我们国内唯一的可以大量生产的。好，那还有包括中光电啊。
你看高点不要追，你看我都明白的讲，高点不要追，好，那它回下来了，你就不用太害怕了嘛。你在底下跟着我做布局，我一直讲嘛，你在底下跟着我做布局，对不对？探贼探就有问题嘛，当然往往呢一碰上去就对不对？就是一个大利润了嘛。中光电是上一波国防部标案最大的赢家嘛，那接下来的国防部标案，我认为它也是大赢家之一啊。那包括长荣航太都一样啊，长荣航太比较没涨哦，长荣航太比较没涨哦。那它也是上次哈，等于是舰艇上面的无人机哈，它也是拿到标案的其中一个厂商哈。那我接下来我认为它也会是赢家之一哈。那目前整个还没涨，哦，我认为这些都会往上攻。哦，因为整个接下来整个无人机就是一个趋势嘛，那再加上我们整个国防预算要提高，也是一个趋势嘛。然后政策又是国防自主嘛，要扶持国内的这些军工产业嘛，这些加一加，当然就有利这些的发展了。那目前刚好股价又在低档，在高档的话，坦白讲机会还没那么大，因为都涨上去了嘛。现在刚好还在低档。离高档还有一大段距离，这个就是大机会嘛。所以在这里我提醒大家，好，那接下来还有机器人哈，那我们先休息会，下半阶段再回来。27810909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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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7810909韵达投顾真心照顾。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专业、智慧、经验、负责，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韵达投顾真心照顾，0227810909 27810909。欢迎回到现场。那在讲机器人之前哈，还有一档哈，我们来讲一下，就是东元哈。我认为它这个底打得很结实哦，大家要多留意哦哈。接下来往上攻的机会很大哦哈。为什么？因为包括鸿海它要发展电动车哈，那东元整个它也并购了意大利的这个，基本上它就是要什么？要做电动车的。好，因为它这个是驱动嘛。那它整个东元以前只做马达嘛，那它这个是减速机嘛，那未来整个东元那就变成什么？变成它马达产品就延伸，就当做变成是动力传动的系统嘛。好，当然整个股价又整理过了，好，所以在这里这个就是大家的机会。好，那接下来就是机器人哈，那机器人我也讲过哈，这美国之前有讲过要大力推展的哈，那对我们台厂来讲就是一个大利多。哦，那再加上我们台厂本来就跟特斯拉、辉达这些美国主要的机器人公司本来合作就关系密切了哈。那再加上整个推动之下呢，资金跟市场其实都会推升。好，这些对机器人都有利，尤其是机器人目前刚好股价都在谷底哈。那大家可以留意这些有母集团当靠山的机器人股。哦，那我也讲过哈，像蒙利，哦这些内容我讲过很多次了哈。那整个在底下有没有？你趁着在底下做布局，其实它很容易就涨上去了。为什么？因为未来还是有一个亮点在嘛，有没有？很容易就涨上去了嘛，很容易就涨上去了。那涨上去呢，很多时候其实它就很难回得来。你看，它今天打到10日线又拉上去了，下个礼拜再攻年线。哦，包括和大集团的高峰都一样。之前拉上去，我讲说不用追，但是回来下来的话，大家要把握机会，有没有？我还画这条线，有没有？也确实啊，这条线它就跌不下来啊。然后呢，慢慢的你就会看到它，慢慢的它还是会往上拉哈。你看，慢慢的它还是会往上拉，这个高点迟早要过的。其实它要来攻年线，好，毕竟它也是机器人，还有 CoWoS 的先进封装史。那广宇是鸿海集团的，都一样哦，有没有一个 W 有没有？
这个形态都很漂亮啊，这些都是大家可以把握的啊，有没有？目前都还在底部嘛，包括能力都一样啊。能力集团在美国买了2个机器人公司啊，所以这些都是机会哈。那目前整个其实在这里刚好又是底部，那大家就可以进来做布局。那当然在这里，不管你是要打电话进来也好，或是直接来扫描我的 QR code 当我的粉丝也好，我都非常欢迎。在这里大家好好的利用机会的话，好好的做布局，其实在这里机会还是很多。那在这里欢迎大家打电话也加赖，那也预祝大家操作顺利，我们下个礼拜见。投资有方法，才能轻松点石成金。加入石辉老师 LINE @GOLD555888，每日盘中盘后最新产业投资资讯、盘势分析与精选个股，让您掌握致富关键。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